这是一个美丽的午后，小玉和乐乐在空地上开心地玩耍，但他们不知道，在某个角落里，蚊子军团正在悄悄滋生。就在他们开心聊天的时候，忽然传来一阵声音。乐乐皱着眉头说：“这里怎么突然出现这么多蚊子啊？”小玉也开始觉得不太对劲。小玉有点紧张地说：“哎呀，你看这个大水桶，里面积满了水，看起来脏脏的。如果不快点把水倒掉，这里就会变成蚊子宝宝最喜欢的家。”乐乐一听，立刻提高警觉，两人准备一起把水桶里的水倒掉。忽然，一只巨大的蚊子飞了过来，手上还拿着红色的针筒。啊！乐乐和小玉吓得大叫，转身就往家里跑。回到家里，两人上气不接下气时，看到了爸爸正迎面走来。小玉惊呼：“爸爸，为什么外面突然这么多蚊子？刚刚还看到一只蚊子正要吸我们血呢，还好我们跑得快。”没完了，别担心，夏天到了，蚊子多了，但打败蚊子大军，我有妙招，就是寻到清刷。哈？什么是寻到清刷呢？就是寻找有积水怪兽基地。什么是倒呢？就是把积水倒掉，让蚊子宝宝没有家。那什么是清啊？清就是彻底落实资源回收，不用的东西就不要留。最后就是刷就是刷洗容器内壁，把蚊子卵刷干净。我的好把水井元素在刚交物色变成灾民了。家里变干净了，恼人的蚊子大军也消失了。耶！终于可以放心去动物园看长颈鹿了。最后，我们邀请你们一起来当防蚊小英雄。今天放学回家，就跟爸爸妈妈一起寻找积水怪兽，练习寻到清刷4大绝招吧。